经有看过《成功的特质7个特质》的这本书或者是相关讯息的？OK， 好，那没关系，今天开始跟各位大概做一个简单的相关报告。那首先介绍一下我是台北体院毕业的，那学的运动学系，那后来读运动教育研究所，那现在目前在师大念博士班3年级。那在硕二的时候，那接触到公司之后，进入到松山运动中心服务。那时候在运动中心里面是开始负责行销跟业务推广，所以是接了一些案子回来给中心去做经营跟管理，然后比如说透过补助案的方式，那中心可以比如说推广一些公益或等等的一个课程。那后来才接到运输的一个经营。那公司一直有在做标案的一个延伸，因为公司希望说透过这样子的一个运动产业或场馆，那董事长他也积极的在推广公益，有一个据点可以帮我们去做实事，其实是一个好事，所以我们一直有积极在拓点。那在今年很荣幸有取得万华运动中心的一个营运管理的一个机会。那有些人我知道就不要破梗，大家都看到世界体育学院球类运动管理学系都有一个问号，说我到底是什么样的专长运动？所以你们觉得我是什么样子的一个专长运动？这跟老师刚刚在介绍，就是包含一些特性上会比较果断，会有直接连接的关系。有没有？啊？撞球。你知道的比较小。有没有？那边随便球类，就现在是球类，大概就是学校的大家都很熟悉。篮球，篮球是身高不够高。桌球，其实我是橄榄球专长的，那以前看起来比较重一点，现在瘦了。那简单的公司介绍，我们公司是惠阳百货事业有限公司，那主要是进口日本的一些产业家用的品牌，那他们比较知名的品牌，我们去做进口的代理，那贩售到台湾的各种，我们现在看到的。特力等等，这些都是我们下面的供应商，我们公司也是。那人家就会常常，包含现在体育局常常会咨询我们，就是说为什么惠阳百货会来做运动中心？百货到底跟运动中心有什么连接？那其实东西是没有相关的。我们公司只是在应该是98年的时候介入，那时候是金正奥运，刚好我们调到松山运动中心这个场馆，那我们也是借由这个机会，包含投入运动产业。开始着手进行运动产业的相关的一些东西，所以也是因缘机会，通过这样的机会走进去运动产业。那从那个开始之后，我们就一直在这个部分一直琢磨，一直学习。所以我们其实从百货业者，包含像总经理，他也是接触了运动中心场馆之后，他才进来研究所，那认识一些运动相关的一些领域的老师，透过这些资讯，慢慢的我们怎么样去培养做一个场馆的经营。那也是从无到有这样一路过来。那公司现在目前也有标到明年台北的内湖中心的这个标的，那也就是现在4大运动比赛的这个点，在内湖3总的对面。那场地非常的大，总共有16面球场，户外有4面，室内有4面网球场，然后还有一个足球场和足球场，其他还有其他的爬楼中间的空间。那里面的空间场域相大概5公顷那么大，所以说如果未来包含这样子的一个场馆，它需要相对于不管是说1线、2线、空间主管、高级主管，它都必须有很多的一个人才，它需要去维持这个场馆的经营的运作。再来就是我们目前有的，特别是松山运动中心，那里面有健身、泳池、舞蹈，还有一个跳台、跳水，这是我们的外观。再就万华运动中心，那万华的话，它是初期建制的，所以它有6个核心项目，包含篮球、羽球、桌球。然后健身、游泳、舞蹈，这是必要的核心项目。那其他的附属项目还包含攀岩，然后还有所谓的其他的飞轮，或者是说我们之后会在前面的这个草地广场跟顶楼的草地广场做成无人制的足球的一个部分。那我们也有跟学校目前的一个需求跟相关的协会去做一个合作。那看了这么多场馆，那也需要这么多人才，就是台湾到底现在运动产业的发展状况是怎么样？那过去我们其实也是看到，不管是经监会或者其他的一些研究报告指出，其实运动产业呢，它的一个发展趋势一直上升，而且非常的快速，而且它的那个产值，我们讲产值来讲好了，
国外中间主管的话，其实授权其实也蛮重要的。那如果以现在来讲啊，你们在操作很多执行政策的时候，很多人包含在职场上，他就会说，给你们做，比起我自己来做好了。万一你等一下出错、出包了，我要被骂。所以我的中间主管曾经有一个中间主管就是这样子，他觉得什么事情我都来弄好了。那当他在做的过程中，其实他都不知道，其实下面的人其实有蛮多是有能力的人。可是当你今天把事情独揽的时候，他们第一个没有发展的机会或学习的机会，第二个你有几只手，你也只能做这么多事情。每一个人的时间就是很公平的，就是这么多。那如果你花这么多事情在这个身上，你就没有办法去做更有意义的事或者更重要的事情。所以说，如果今天只是讲最简单的，研究室一个接案子回来，如果只是要 key in 表单、跑统计分析，那这时候有可能是某某教授在那边去做 key in 的动作，还是某某教授的助理去 key in 的动作，还是他只是请一个工读生，今天学生刚好有空，工读生来做这个 key in 的动作。我觉得责任分配跟授权其实蛮重要的。那授权其实就分为可能指令型跟充分信任型。那下达指令型它就是有一个例子，今天我们一家出去玩，拿着一个相机要拍照，然后今天做一个活动好了。我们所有活动要记录嘛，因为办民营的单位我其实都要做成果的发表。然后如果我今天交代了美工或者行销这个部门去做拍照的时候，我跟你讲说，你拍的任何一个角度，你都要让我知道，而且我要说可以再拍。那当这个时候，其实我授权了，我其实让他去拍了，但是我只是跟他讲说，你要拍的任何一个位置，你都要让我觉得是 OK 的。那所以一个活动下来，我必须要在这个活动里面扮演一个角色，我同时又要关注他在哪个位置准备取景，我还要点头或者是眨个眼睛，然后告诉他说，可以拍了。那是不是很累又很辛苦？然后拍出来的东西可能又不是我预期的时候，又浪费了一次的机会。你要重新再制作这个东西。那如果我充分信任他的时候，我就是交给你。然后我给他的第二个方式就是说，多拍几个角度，再来让我选就好。那其实这样子其实很简单的一件事情，因为不愿意放上去，让下面的人愿意去做。然后当他做完之后，或者他呈现照片给你的时候，你再给他一个口头的讲说，你拍的很好。那他就会去看你今天挑出来的照片大概是什么，然后他未来就是尽量拍这样子形式的照片给你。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就刚刚的例子，以前我自己在长板办活动的时候，可能老板有出席，然后我拍的都不是老板，我最后把成果报告交出来给老板看的时候，那很弄我哇，老板就很生气。那我就会去问我们的中间干部，或者是说我中间主管，他说你应该挑这张，挑这张。我说可是这个角度不好，有点模糊。不管了，老板就是他要在上面，就类似这样子。那你今天做出成果报告，你要把重点的东西放上去，所以有这样子一次的机会，我就学会。所以未来我就是找重点拍，找重点的人去拍，然后最后成果报告的时候，呈现老板就说，就算你觉得你拍的再差，老板也觉得那是好东西，懂我意思吗？所以其实有的时候在给予一些指令的时候，你必须要怎么样去思考，然后用比较正面的态度去应对这件事情。然后第四个其实我也觉得比较重要的，也是老师刚刚一直跟我提的，就是所谓双赢的思维。那这边可以看到很多人际关系，就是包含利人利己啊、利人损己啊，或者是等等的。那到底赢跟输重不重要？还是说，我一定要赢？以前教授给我一个例子，也是现在我们在运动产业发现的一个还蛮大的一个现象。我觉得台湾人跟国外的人就是有很大在思维思考上面的一个落差。运动中心其实以前是俱乐部模式嘛，什么亚历山大、加州啊什么的。那这种运动俱乐部，它其实一开始要收很多的钱，所以以前能够参与休闲，如果像我们现在接触休闲理论，能够参与休闲的人，讲句白的，他就是有钱跟有闲。他才能去参与休闲。你今天时间都要花去工作，为的就是赚那个一个月3万块，你还有时间去休闲吗？没有。那以前俱乐部就是营造出这样子的一个生态，所以参与俱乐部的人都会觉得说，都是好业人，非常有钱，某某企业老板、CEO、总经理，然后缴的会费5
5万、10万课程一次就